电商圈有一群非常低调的00后正在闷声发财，猜猜他们是怎么玩的？将国内电商站的商品图通过 AI 一键换脸，直接上架到海外，标价直接变美金，利润翻了何止几倍。劫富进他们的朋友圈之后，我发现还有这种以假乱真的写真照，有人靠在朋友圈专门给别人制作合拍照和写真照，也已经赚得盆满钵满。作为一个最会搞项目的 AI 博主，直接给大家揭秘做法和工具。这个工具可以在2025年让你借助 AI 赚到人生的第一桶金，完全不需要复杂的上手操作，让你1分钟就可以学会。记得先保存收藏。电商图换脸，跟明星合拍，或者来一张闺蜜合拍照、情侣写真照，全部一个工具都可以搞定。打开这个秀脸 FacePlay APP， 想要和明星同框，只需要选择一个模板，上传你的照片和明星的照片。稍等片刻，你和男神的合影诞生了。如果是电商商家，如何1秒钟将你的商品上架到国外跨境站呢？同样很简单，我只需要上传这张服装模特的商品图和要替换的外国模特脸，几秒钟后，你的国际版商品图来了，连重新拍摄的费用都通通省掉了。一个字，绝！是不是平时这种表情崩掉的废片，也可以通过这个自定义换脸功能，把你满意的脸进行替换，瞬间变废为宝？不是写真拍不起，而是 AI 更有性价比。这里还有3000多个写真和视频模板，都支持一键换脸，你离氛围感美女之间只差一个 AI 工具。与直接 AI 生成的人物不同，这个自然不假面，完美还原你的五官特征，并且支持高清导出。你还可以用这个工具做证件照接单、写真接单，轻松赚你，甚至做这种 AI 美女账号，一键照片换脸出镜就能做自媒体了。更多 AI 工具教程合集和商业变现指南我都已经打包好了，感兴趣的话扣666免费分享给你。我是小周老师，带你在 AI 赛道拿到结果。